对，我觉得好像一个过去的一个梦哈，好像又可以变成真实的了。所以那时候很是蛮开心的。所以我觉得一个房子的重建跟重现，就好像又把过去这些已经破碎的、离开的，又可以拼凑完整，这种感觉就觉得像一个好像失落的梦吧，一个已经快要淡去的回忆哈，又可以慢慢的就凝聚在一起。基隆因为一面环山，一面临海，加上拥有港口的便利性，成为北台湾海防的关键枢纽。距离港口不远的沙湾地区设有炮台，成为重要的战略攻防地。也因此历经许多场历史性的战役，包含清英鸦片战争和侵法战争，以及西班牙、荷兰及日本的殖民，形塑了基隆的多元文化。日治时期，要塞司令部所属的大沙湾地区改为真沙町，因汉人鲜少聚集，日人在此兴建官社群，近军事要塞又临近市区，有安全和地利上的考量。民国34年台湾光复，随后几年间国军撤退来台，接收要塞司令部及所属官社群，中国大陆各省级的移民也陆续移民至台湾，两地的文化差异让政治情势一度紧张，但在一段时间的融合调适之后，多元文化就此展现。我们那个房子啊，我最大的印象哈，到了后来民国38年以后，就大陆啊大量的撤退。那撤退，我们以前在大陆很多同事当初并没有一起来的啊，那所以我们那个房子啊，就成了这个逃难的中继站。那只要来找，那我们那个房子啊，就让他们住，啊，住了以后，等到他们另外找到房子了，再搬开。那我家就租给山东人，上海人，大陈岛人，所以我们家吃的食物都有，南方北方都有了。主要就是说，我们这个正民国小，不管外省的子弟、台湾的子弟，都在读这个国小，所以同学之间，本省人、外省人都是混在一起的。就比较不会那么分的，哦，澳门小时候也都是玩在一起的，所以你看这个眷村很特别，因为它的大门就是面向马路嘛，它不是一个封闭型的眷村。那时候我印象中是觉得我最喜欢做一件事情就去吃拜拜，但是本地人的话，他一到拜拜的时候，他家的菜好豪华，那我觉得本省的同学他们家最豪华的就是吃拜拜的时候。正在修复中的基隆中正路111号，就是现存校官眷舍，将以原貌重现，回复基隆人共同的美好记忆。